生气，咱再聊聊行吗？不就这点事儿吗？对，不就是唱个歌吗？是是。就这几个型号的啊，记着全部给出去。嗯，好，行，那我就按照您的指示通知库房出货了。来，哎呀，啊，对了，老板，沈总托我带个话给您。那天谢谢你及时通知他过来接我。这是他说的，太好了。这么说，你们俩说开了？你们果然认识。不是，你诈我。哎呀，初夏，你忘了，你见过我，沈总。沈总，我就知道你走不远，您还找车接您干嘛呀？我找人开车送您回去。啊，你跟沈总是朋友？嗨，我们这级别的哪能巴结上人家沈总啊？原先真不是朋友。这还是在半年前，有一次你到我这来面试，完了我在你的履历上看见你写着有沈氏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在夜店有一次我看见你们俩在一起，我呢咬了咬牙就把人沈总打了个电话，哎，顺便提了一下，没想到哎，沈总请我把你给留下，嘿嘿。崔老板，你为什么不早跟我说呀？沈总说了不让告诉你。是怕你有心理负担。我出去啊，我看你有点不高兴啊。哎呦喂，你想能认识沈总那是贵人相助啊，好多人想求都求之不得呢。就说你拿下这几单的这大单，我跟你说啊，这些都是沈总帮的忙。帮什么忙？沈总打几个电话解决了。他随便打几通电话就能解决的事儿，我风里来雨里去要跑几十天，最后能谈成还是靠他的面子。我一直都还觉得自己是一个挺不错的销售呢。初夏，你误会了，你确实有工作能力，真的。最近我身边好像一直都有人在帮忙，就算我在街上跌倒了，也有人过来扶。这些都是他安排的吗？不知道。啊，不，初夏，骗你是我的不对，可是我们这些人能认识沈总，能巴结上人家，我们就觉得不错。沈总让咱干什么，咱们肯定得做好了啊，这事儿对吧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们这些工作好多事儿求人沈总，沈总这人呢还特别好，有求必应。每次我，初夏。哪呢？小偷在哪？什么小偷？你呢？我真是脑子进水了，才会答应你来参加什么选美大赛。你就忍忍吧，谁让我伯伯是主办方呢？说的跟亲戚一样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？是你要拉拢沈氏大股东，那你就更得要来帮忙了，不是吗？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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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李总。沈总，李总，沈总，李总。完了，你看追上来了吧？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你被吃了的。李总，喝一杯吧。李总，您这衣服剪裁真的很不错哎。谢谢大家，一起干一杯。
陈总，有人找。初夏，你怎么来这儿了？啊，我过来找沈总谈点事情。好吧，说吧。能不能单独谈一下？好，那走吧。我建议你换个词，比如说保护什么的。连我们家停电都知道，你们这叫偷窥。拜托，你看看你这个身材，就算是被偷窥了，有什么损失吗？我好像并没有请你过来保护我、照顾我。如果我没有发现的话，你打算就这样派人跟着我一辈子是吧？有什么不可以的？一个企业一份工作都可以做一辈子，雇两个人关照着你不费什么事。所谓一诺千金，既然我答应了若楠，就应该做到。我不需要。我需要。以前你让我彻底忘掉若楠的托付，好，我试着尊重你，在你离开沈氏的时候也不挽留。可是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想起若楠临终前的样子，我觉得非常不安，没办法什么都不做。孟初夏，你在保持自己尊严的同时，也替我想一想。你说我不识抬举也好，说我性格怪异也罢，我请你别再这么做了。我确实没有什么才能，方方面面也都挺一般的，可是我靠我自己的努力可以带着梦想好好的生活下去。你这种莫名其妙的帮助对我来说是困扰，明白吗？拜托你了，沈总。幸亏你突然出现啊，我终于找到借口提前溜走了。真是想不明白，都过了这么多年了，你怎么能在应付美女这一方面一点进步都没有呢？哎呀，说起这个来我也很苦恼啊。平时也就是面对咱们孟初夏的时候我才能放松一点，你说这可怎么办？这不是很正常吗？因为我们是朋友啊。今天怎么会找沈万有事情，还跑到这里来，很着急吗？那个没什么大事儿，一点关于若楠的事儿。那跟你在一起的那两个男人是沈万的保镖吧？我好像以前见过。那两个人。啊，那两个人是在我进门的时候看见的，知道我要进来找沈总，所以就一起跟过来了。沈安今天带保镖来干嘛呀？看来沈安对你还是很客气的，会离开 party 就跟你说话。今天这个场合对他来说其实很重要，既然你是远的不能再远的局外人，告诉你也无妨。今天这个 party 呢，举办的人是沈氏一个非常重要的大股东，是董事长的老友，平时飞来飞去的，行程非常满。沈安今天来参加这个活动，就是为了跟他私下碰面，得到他的支持。跟自己的母亲也要争吗？你要非说是争呢也可以，但是换个角度来讲，沈万只是想要更好地掌握自己的人生，所以说他跑出去跟你说话的确把我吓了一跳。毕竟如果是错过了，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可以约到这位股东。他对你这么重视，看样的确是把若楠的话放在心上。初夏，你怎么了？好像不太愿意说话的样子。没有啊，只是说到关于沈总的事情，我也没有什么好说的。刚刚学长有一句话说得特别好，我是远的不能再远的局外人。嘿，你爹的妈咪昨天跟我打电话，他们俩夫妻啊满世界的跑，一年都见不到两次面。到底是因为若楠小姐你才关心她，
还是您自己就要帮助他呀？两个原因都有，不可以吗？孟初夏一个人带着个孩子，让我想到了另外的人，所以我想帮忙。这个答案你满意吗？你千万别胡思乱想，我对那个沈曼一点儿别的感觉都没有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不是说你们俩有什么感觉，我的意思是说，真正打动他的是你，不是我。小李子，你怎么了？有心事啊？啊，怎么今天老师从未不讲呢？没有啊 ，Aunty， 我只是有一点感慨。沈哥哥真的是一个很好很好的人。你沈哥哥怎么了？若楠姐姐临终的时候，不是把她最好的朋友托付给沈哥哥了吗？啊！后来初夏姐姐就离开了沈氏，我以为沈哥哥没有遵守诺言呢，后来才知道他一直在暗中帮助初夏姐姐。嗯，你说什么？朋友留他工作，帮他谈订单，还有呢？就这些。为什么你要告诉我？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没有必要告诉你们。总裁他毕竟是接受了若楠小姐临终前的嘱托，所以他一定要做点什么才能够安心。我想这跟对象是谁没有太大的联系。无论是孟初夏、李初夏、王初夏，别提这个名字，我讨厌这个名字。你肯定他们没有别的接触。据我了解总裁做的这些，孟初夏应该都不知情，所以他们之间也没有不恰当的关系。帮我盯紧了他。像我们妈妈这样的人，在许多女人心目中不是普通的男人，是可以改变他们命运的机会。嗯，我绝不允许像这样的女人接近他。好的。什么？你递了什么？辞职信。天哪，大姐！哎，我这辛辛苦苦工作了一天，可就吃了半碗面，兜风兜了半肚子土，如今又听到你这个消息，哦，天哪，这什么日子呀？孟初夏，你是不是辞职辞上瘾了？工作难找，但每次都找得到，所以你傲娇了是不是？孟初夏，孟初夏，沈岸这个人愿意暗中帮助你，说明这人还算善良，重承诺，你就说声谢谢，然后好好的干，逢年过节的时候给他买点点心，给点水果，去看看他不就得了吗？就是啊。若楠的去世跟我有很大的关系，现在又让我去接受他未婚夫的照顾，甚至我生活的各个方面都笼罩在他的照顾之下，这种日子我过不了，我过不去心里那道坎儿。我送你两个字，矫情。如果若楠在这儿，也会跟我们一样的这么骂你。那我是不是应该多做一点气你们的事儿？说不定哪天若楠实在看不下去，就回来了呢。行，朽木不可雕也，我回家了，穷途难受。不用替我担心，工作还能再找。这世界上，不是所有事情都跟沈岸有关系的。行，等你找不着工作的时候再找我哭。拜拜。